就是说他会利用他，他还愿意的话，朋友就朋友。袁成，这话我还给你。墨子自此开始直呼其名。我听一个人说过，共利者有，如今看来，互利者也可结友。人说，这交朋友还有这么弄的？没错，这两个就这么弄，还弄得挺顺利。前第一贪官和后最末丫头当起朋友来了。友情真不真，谁也别操心。西方俗语说，你需要中的朋友才是真正的朋友。墨子取的是前头那半句，如果袁成听过，一定也是前半句。两人都看中对方的头脑。袁成走了，墨子滑进丝被里，合头抱住了双膝，咬着牙，浑身战栗。你道他为何一改志气的初衷，打算同袁成搞好关系？因为他想起来了全部。就在苏醒的三日之内，一波一波的回忆之潮将过去的日子一一再现。只能说他的直觉不错，不如一切都忘记了好。他不是玉林人，是大裘人。他父亲宋玉是大裘宫中一名御用将师，自他穿到十岁的宋墨子身上，就没有对母亲的记忆。有一个大他五岁的哥哥叫宋震，还有一个小他两岁的妹妹宋豆绿，本来就是很平凡的四口之家。大裘是马背上的民族所建的国，最缺的便是能工巧匠。这也是宋玉资质平平却能成为御用匠师的原因。墨子的哥哥宋震更是对木器工活毫无兴趣，一心念四书五经，想当状元。墨子本尊不雕木，不玩刻具，是后来墨子发现左手比右手灵活得多，又有对前生造船的执念，求宋玉教他基础功，然后竟无师自通了。实木之能是天生的，刚开始一摸就能分辨好坏，再后来读的书多了，就能直接套用到具体的树名上去，精准到连墨子自己都吃惊。刚穿越过去的他没有心计，军人的耿直和职业病让他不自觉在木艺和造船术上展现出惊人的才华。宋玉借此成为将作少监，宋震借此得了官位，宋家从此平步青云，得到大裘皇帝的重用。好在那些知情人认为墨子之才不可外露，高度隐藏了他的天赋能力。大裘百姓只知宋玉宋震之名。当墨子发现自己的造船术被当权者利用又发动战争时，便开始与大裘王室产生矛盾，到后来更是激烈冲突。16岁那年，宋玉突然带他们兄妹三人去了玉林。玉林皇帝爱木雕工艺，久闻宋玉其名，立刻给他高官厚禄。他天真以为是宋玉被自己说服了，不想当帮凶，才投了玉林。在玉林，他再没显露过自己的造船术，而是专注于农业用具的改良，过了两年平静生活。谁知两年后他才知道，父亲和大哥根本就是大裘派到玉林的细作。大裘水师打败玉林的那日，他父兄与大裘之间的来往信件被呈到玉林皇帝面前，当即推出去砍了头。而他得了消息，忙带窦绿逃出去。
却遇到追杀。为了保护妹妹，他引开追兵，不幸重伤跌落悬崖，落入江里，结果让裘三娘捡走。对父兄的亲情是一切事情的起源，然而他最大的错误是误信了一个人，或者该说是那个人变了，他却自欺欺人。香儿叶儿谁骗他都可以无所谓，唯独那人呢？经历如斯，哪怕是失意中，他的本能变得多狡谨慎，算计重重，再难打开心扉。而今他要保命，还要寻找失散的窦绿，最快的方法就是找到最强的联盟，袁成就是一个。在袁成那儿住了半旬，能下床走动的时候，墨子让小一带回了墨之居竹林，由白河绿菊轮流照顾。对其他丫头只说她干活时不小心摔了腰，需要静养一段时日。墨子在墨之居低头做人，新进的丫头中除了红梅也没谁跟她熟，自然不会嚷着要来看她什么的。倒是红梅来瞧过她一次，看她面色苍白卧床不起的样子，也不宜有她。这日绿菊给墨子送饭来，边看他吃饭，边在一旁拿个竹架子绣花，边跟他聊天，一心三用。你不知道，自从你让奶奶贬到这儿来看竹林，墨烟、墨玉、墨心三个都想争老五这个位置，暗地里较着劲儿呢。我瞧你呀，住在这儿倒比里面自在，不想回到奶奶身边了，是不是？墨子心里有事，嘴里吃饭，耳里听音，也是一心三用，却没绿菊那么能唠，扯开嘴一笑。我再笨，过了这些天也明白，根本就是奶奶调开你，让你往外跑的意思。不过管外头就管外头吧，弄了伤回来算怎么回事？要我说，你还是留在奶奶身边安稳，姑娘家的正日同外面那些男人打交道，传出去哪个好男人敢娶你？墨子，要不拉拉白河，咱们一起跟奶奶说说。绿菊绣的是秋天红叶无水的景，打算用来做裘三娘秋裙的裙边。绿菊，我瞧是你自己夏日里头思春风，心眼动了吧？让绿菊这么闲话着，墨子的心平静了。屋外一片碧绿，吃着饭，和亲近的人坐在一起聊天，是真实的，需要他自己好好珍惜的。于是不再想那些陈谷子烂芝麻的事儿，他一心二用了。绿菊啐一口，这种玩笑开多了连脸都不红。切，算了吧，一院子的丫头，我心眼对谁动去？这没关系，不是有我呢吗？你呀跟我说说喜欢什么样的，我在外头走动时帮你留意着。墨子笑得开怀，心中拨云见日。哎，对了，你说过要当老板娘的岑二怎么样？小伙如今可是大长势了，长得也还成。绿菊见过岑二，瘪瘪嘴说：“哼，猴精的我不要。”墨子一听，呵，还挺有自己的主见，哈哈笑道：“绿菊，你不得了啊，连岑二你都瞧不上眼儿，这是给裘三娘还是他带坏的？看人还讲个感觉。大周一片盲婚哑嫁的，绿菊这样的进化算不算坏事？岑二猴精的配你这个丢三落四的正好。白河提着个篮子笑眯眯地进来，
说了三遍让你别忘了拿蒸锅里的点心，竟还是忘得一干二净。这下绿菊闹了个红脸，奶奶不是让咱们想老夫人的寿礼吗？最近心里惦记这事儿，才老忘东忘西的。墨子想起来上回老王妃说自己的生辰在七月，便问七月什么时候。七月七，乞巧节，日子好不好？白河从篮子里端出一盘点心，还有一碗晶晶透明的绿豆冰。墨子眼睛一亮，才不管日子好不好，横竖不用他费心。哎，哪来的冰？今年热得早，前两天奶奶让田大送进来的，整整三大车，各房都给足了。老夫人和王妃高兴得不得了，直夸奶奶想得周到。这不，田大也在主子们跟前露了脸，许了常走动呢。如今奶奶不容易出去，却能把人叫进来了。白河先把绿豆冰递给墨子，知道你喜欢，特意做了，你身体还没好，慢点吃。墨子吃的却不慢。白河，你要是把绿豆冰的做法给出去，各房可能就落翻了。白河却说，奶奶没吩咐，我才不给，要吃就来这儿吃。绿菊顺手捞一块糕点，吃得嫩香。墨子，你不知道了吧，这几日来咱们墨之居的人可多了，几位姑娘围着咱们奶奶转，到点吃饭谁都不走，还有二爷房里的绿碧特意过来跟着白河下了几日的厨房，学了四菜一汤才走的。今天绿碧特意捧礼来谢，说二爷这几日胃口转好了，多亏得白河教他呢。白河，今后再有人来学，让他们交学费，一两银子一天，你这手本事可是金贵着呢。墨子自己不赚钱，光替别人出主意，哪是我愿意教的，是绿碧听姑爷说我会做菜，央姑爷求了奶奶，奶奶许了，我才带了他几日。用你跟我共同做的调料和那些香草，做什么不好吃，今日还拿着我一罐子肉酱，说要回去加菜，暗示着想要那些调料方子，我当然没听懂，记着你说别随便给人的。望秋楼的菜色之所以受欢迎，也是白河和墨子共同开发出来的，属于商业机密，再善良也不能外传。不过那个绿碧真是温柔贤淑的人，就像是正正经经大户人家出来的妻室，一点丫头的样子都没有。她为了二爷亲自跑来学厨艺，要说这一点谁能做到，怪不得都说二爷最稀得她呢。你说要是魏六小姐能这样体贴，说不准二爷也就动心了，对着那么漂亮的人，谁能真的硬起心肠。绿菊嘴碎，墨子笑，你又怎么知道二爷没动心？动心的话还用得着绿碧来学什么开胃菜，魏六小姐一人就能让二爷胃口好了。绿菊说的当然。白河伸手过来捏绿菊，你这丫头没羞没臊瞎说，我撕了你的嘴，免得让红梅听见了拿你来树规矩。主子们的事除了咱们奶奶，谁也不用咱们操心。绿菊啊呀乱叫着就绕桌子跑，说不对，还有姑爷呢。墨子笑趴在桌上，这么简单多好。趁夜深人静，墨子到竹林子里走路进行恢复训练。他自从回到王府就开始每日这么做，他可以不理会过去，但过去却未必肯放过他。在寻求强大外援的同时，他需要自强。伤口已经愈合了，身体却容易累。走到林子那头，他靠着几根竹筒子歇气儿，突然听到人声。萧三爱竹，所以这竹林从墨之居起
深深浅浅沿起几个院子，包括萧三的藏书阁。墨子身在的这片浅竹，出去就是藏书阁的拱门，因此有两人在竹林外站着，他还以为萧三又通宵看书，累得小厮们跑出来偷懒的。再听却不是那么回事儿，两个女子的声音。一个狠声说，你小心别办砸了，否则你爹娘性命难保。一个显然怕着说，他身边总有一个陪嫁丫头，吃喝都经那丫头的手，我怕这么做会让那丫头瞧出什么来。狠的那个呸一声，呸，能瞧出什么来，只要你手稳着点儿就没事儿。那丫头我见过，傻笨兮兮的，也就是接过去直接给了她，又不带长的。另一个还是犹豫，看来不是做惯坏事的。其实我瞧他对三爷不太在意，你们何必紧张呢？跟了这些日子，我觉得他是那种你不招他就没事的人。废话，你觉得我主子没招他吗？便是我主子什么都不对他说，给三爷生了一双儿女，又得三爷的宠，这就是招他了。你蠢成这样，还是少用用脑子，听话照做就行了。就是因为对方面上不在意，让人琢磨不透，他上面的那位才决定先下手为强。另一个说话无法痛快，万一让他发现了，我怎么办？说你蠢，你还真的没救了。我不是说过，这要不要他的命，让他病一场罢了。他不是能干得很吗？成天这儿转那儿忙的，还有外头的管事要见，累倒了谁会怀疑到你头上？对了，那个叫墨子的丫头摔了腰，你去查了没有？真的假的？很生的那个说道。居然问到了他。墨子心想，你招惹我就别怪我招惹你。他在林子里头，我又不能日日出门，轮休时去看过，见白河绿菊他们提着饭盒子出入，还瞧他出来走动，要绿菊扶着，厨房里的药味大家都闻到了，应该不假。另一个却给不出什么有用的消息。哎，对你也指望不了别的，你记住，在老夫人大寿前把事情办妥，否则我们可是说话算话的。很生气的那个说完走了。墨子静静一撇头，风动的竹叶摇曳间，微发福的背影，走路扭臀，是个有点年纪的女人。另一个身影有点缩缩抖抖，那个狠的说他蠢，他倒也不是那么笨，至少知道要进竹林避人耳目。那女子在前面走，墨子就在后面跟，直到亲眼瞧着她进了墨之居的门，才慢慢走回自己的小屋去。月亮上来了，她躺在床上，闭上眼仍能看到竹叶泼紧纸的窗上剪影，耳中刷刷的竹风不停地响，自然而然又想到竹子的霸道。被誉为君子的修竹，其实具有可怕的独占欲，扎根之处寸草不生。明明可以共存，为什么非要把其他植物都弄死呢？裘三娘讨厌一夫多妻，那样骄傲的性子却都忍耐着，只要对方安安分分，丈夫偏宠，她可以视而不见。做到这个程度，那一方为何还要挑起事端？那只金丝雀有野心，却没了耐性。也许是萧三娶到第三个正妻，还没轮到他，他心急了。不过女人抢男人的战争
谁越在乎，谁就越会输。金丝雀连赢两场，会不会三连胜呢？墨子渐渐入梦。